好，各位观众大家好啊！这周末的天气状况呢，其实跟这2天天气状况都很像，主要呢就是受到太平洋高压笼罩的影响，全台各地都是晴朗炎热的天气情况，所以大家特别注意的呢就是高温的问题了。像是今天礼拜五呢，嘉义出现了37度的高温，真的是很热，真的是破了纪录哦。而预计呢周末假期也会是这样子非常炎热的天气情况，大家外出一定要记得多补充水分了。另外呢要注意的是，周五过后也有机会出现一些午后阵雨，山区的雨势又比平地来的再大再明显一些，所以如果您是周休假期想要前往山区去旅游的话，一定要记得多加留意午后阵雨的情况了。下了雨的时候呢，要记得赶快进入室内，会比较安全一点了。另外呢，在国际上面的天气部分啊，其实目前呢这个周末假期，国际上面的天气在东亚地区呢都是还算稳定的，但是呢要特别留意的是，现在在南海上面有个热带低压，其实正在发展当中，预计未来呢会朝着港澳地区的方向前进，所以如果您呢是要前往港澳地区旅游的话，要特别多加留意天气的讯息了。